三个油，来个大羊排啊！来个手把大羊排七七八，这大羊排该说不该说的，挺厚实啊，老妈，这得有几斤重啊嗯？嗯，来，妈，水果给我拿那边。好，你是残疾人吗？我不是残疾人，老铁。残疾人不长我这样，残疾人长得比我好看。 我我长得跟个老太婆似的，我还残疾人，不是不配老铁，我不配，我不配当残疾人，我是个人。妈，你喝稀一点的吧，给你冲杯稀的。外面下雨，天比较凉。你妈都比你年轻，嗯呐、啊，我妈四十六，我二十一。 我妈比我年轻，嗯、哎，擦擦嘴角没事儿。想要个杯子勺子，想要杯子勺子，你给我点个关注，我一会儿送给你。来个大羊排，来个大羊排七七八，刷点小料汁儿，刷点料汁儿。哎呀，这个料汁挤的比较难挤。那还有火鸡面酱吗？给我放点呗。哎，哟嗯。 给我放点，刷个货，刷个料汁儿，来个大羊排七七八。莹莹是熬夜吗？对，我熬夜，我每天晚上不睡觉，呃，黑白颠倒，白天睡觉，晚上直播，然后没时间出去玩，没时间谈恋爱，所以说我一直单身。我估计我以后找对象都难找，高不成低不就。我父母在北京有房子。 嗯、我爸我妈我没我没刚刚跟你们讲嘛，我爸爸妈妈自己有工作，他们就是说，呃，直我直播卖货什么给他们钱，他们也不要，给他们提成他们也不要，他们在北京三环也买了一套房子，全款买的，去年我没做直播的时候买的，虽然说房子不大，但是也是全款买的，挺厉害的，不用我来养，太会吃了，越吃越瘦，嗯呐、啊。<laughs> 会吃会活，就越吃越瘦；不会吃很实在，就越吃越胖。因为我，因为我，你你们都太实在了，就越吃越胖。我我不实在，老铁，我吃了之后我都给它物理消化了。哎呀，待会儿让厨师上来吃个大羊排啊，家人们，待会儿让我们家厨师吃来吃上来吃个大羊排，刷点料，好了吗，老爸？好<了>给我拿过来。 你先你先别炸了，先那个啥吧，一会儿再炸行吗炸行？炸完了，行。嗯，炸完了放保鲜箱里先放着，刷个料汁儿，来个大羊排七七八，这大羊排威武霸气呀、啊！来点蜂蜜，好。哎，在北京全款买套房子厉害，老铁，那再怎么厉害，那都是我父母的，那也不是我小莹莹的，是不是？ 羊排吃到哪了？我羊排还没吃呢，还没吃呢，老铁，我先给你们吃点啊，我先打个样，戴着手套打个样，我先吃两口。天天买这么多食材吗？对，来个大羊排，姐妹们啊，我让你们看看我的实力，手把大羊排，哎，我给你们来一个手把大羊排七七八，好，放点这个，好。 先来这一半儿，嘎下来，刚出锅的，还有羊头是不是？对，待会儿再给我拿羊头啊。嗯。你你你能吃羊排吗？我吃不了了，我饱了。啊？吃不了了？吃不了了？嗯。你再说我要吃，我要当徒弟，我怎么交代你的？你又忘了啊？<laughs> 又忘了？还得还得还得让我每天给你交代一次呗？是不？来个大羊排啊。<coughs> 嗯，吃点海鲜。嗯，我等搬家搬过去的时候买点海鲜，有有地方了，有冰箱了。嗯，现在还没搬家。 现在还在这个，我现这个房子也是我爹我妈的，九十八平，还在这个房子里挤巴着呢。等过两天搬走了。哎呀妈，真香！我家几个孩子？我们家三个孩子。哎呀，哎呀。 我们家三个孩子，我是老大，老铁们，我是大姐，当大姐的，现在不上学了，搞直播，父母陪着我做直播，每天有吃有喝的，还有钱挣着，多好啊！厨师，哎、来上来吃肉。好嘞，你不挺牛逼的吗？来。 教你了吧？啊！上来吃肉，咋的不吃啊？哎，不吃上来当保镖也行，看着我吃，我教你。我先帮你把这个羊排吃了，待会儿你自己吃个羊头。好。这我喝了还得了？能喝吗？ 勺子，愁的你自己冲。好，你自己冲。哎呀，嗯。 香，香吧？香<行>，好喝吧？好喝，就不比我羊排好吃、啊。嗯嗯，嗯好吃多了，好吃多了。嗯，不行，我得我得我得我也我也得喝两口啊！我也得喝两口。开美颜，把嘴擦一擦。不开美颜，老铁，无美颜比较真实嘛？无美颜比较真实，不开美颜。嗯，我这杯比较稠，好喝吧？好喝。嗯。 你爸喝的啥？我爸喝的是藕粉，老铁们，藕粉，把那个小金碟给我拿过来。七亚子坚果藕粉羹，活水河道产好藕，古法研磨之产后。后来直播间有没有孕妇想长胎不长肉的？直播间有没有姐姐们平时喝不了牛奶、喝不了豆浆的？有没有？有。有的扣个有。咱家藕粉有没有老铁买过的？好不好喝？<有>有直播间有没有买过咱家藕粉的好不好喝？七亚子坚果藕粉羹，活水河道产好藕，古法研磨之产后。后一罐五百克，无菌铁罐包装。 而且咱家这个全部都是真空包，这个那个铁罐包装的，嗯，冲泡起来非常的简单。这个是坚果藕粉羹，要不要？嗯、要的打上车。咱家这个藕粉，老铁们养胃特别舒服，特别暖心。呃，之前有没有买过的？收到货好不好喝？好喝的打一波，好喝，好喝。 咱家这一罐五百克无菌铁罐包装，超市一罐要你们四十五块钱，对不对？对，一罐五百克。来，咱家这个藕粉它不含添加剂、防腐剂，里边有红枣,红枣红干、红提干、巴旦木、南瓜子、葵花籽仁、黑芝麻、奇亚籽，遇水膨胀五十倍。超市一罐四十五块钱，来两罐，九十，两罐九十，对不对？对。今天在我直播间，来妈给我上三百单，三百单拼手速，直播间三十九块九毛钱，三十九块九毛钱两罐，一罐五百克无菌铁罐包装，咱家这个藕粉姐妹们非常好冲泡。 西亚子浆果藕粉羹，活水核桃，产后古法研磨之产后。收到货之后，无菌铁罐包装，咱们啊直接一比一的去泡，不用拿凉水去稀释啊，直接去一比一的去泡，一定要拿一百度的开水，边倒边搅拌。早上起来不知道吃什么的，有胃病的，肠胃不舒服的，想要减脂健身的，当个代餐。 咱家这里边有七亚籽，七亚籽一水膨胀五十倍，还有益生元。收到货之后，直接拿一百度的开水边倒边搅拌，不用加糖，老铁啊，特别简单。孕妇可以喝吗？孕妇、哺乳期、经期、老人、小孩都能去喝。一罐五百克，无菌铁盒包装。咱家这个是不含蔗糖的，姐妹们啊，里边有那个低聚果糖，特别好喝啊。 三十九块九毛钱两罐，姐妹们啊，两罐，一罐五百克，两罐一千克，老铁们啊，今天就三百单的库存，能拍就拍。收到货之后，早上起来不知道吃什么的，暖心又暖胃啊，暖心又暖胃。血糖高的能吃吧？血糖高的把里边的果干给吃姐妹们，欧芬本身不含糖，里边的果干是甜的，把里边的果干给挑出来。老铁们，一罐五百克，特别添加了益生元，一罐五百五百克无菌铁罐包装。 甜吗？不是很甜，老铁，特别舒服，特别暖。这个是稀一点这个是稠一点的，老铁们。你们收到货之后没有时间吃早饭的，你们可以去拍一拍。咱家这个老铁们，呃，不用你去稀释的啊，你不用你拍了加急。三，老铁们，好吃吗？ 好喝，老铁们，一罐五百克无菌铁罐包装，奇亚子坚果藕粉羹，活水核桃产好藕，古法研磨制产后的一罐五百克无菌铁盒包装。直播间有没有买过咱家这个藕粉的？好不好喝？好喝。这两天阴雨天气，天气比较阴，比较潮，咱们喝点藕粉。咱家这个它是那种，就是说，呃，莲藕羹，老铁，它是那种，但是它是那种黏黏黏糊糊的，但是它不含胶的，没有添加剂、防腐剂的。老铁们，一罐五百克无菌铁罐包装，你收到货之后，三罐。 老铁们，三罐给不了，哦、看，看，黏黏糊糊的。老铁们，这个在外面夜市上，三三罐，三罐能给吗？给不了，三罐真给不了。老铁们，嗯、一罐五百克无菌铁罐包装，咱家这个全部都是颗粒的。老铁，奇亚籽坚果藕粉羹啊，里边有红枣,红枣红地干、红提干、巴旦木、南瓜子、活水核桃、产后古法研磨制产后。收到过之后拿一百度的，你代餐也行。孕妇想长胎不长肉的，孕妇不知道吃什么的，三罐。 妈，三罐能给吗？三罐，我冲的为什么是清的？因为你一百度的开水，老铁，一百度的开水边倒边搅拌。您没有拿一百度的开水，上面还有奇亚子，奇亚子遇水膨胀五十倍。三罐给好评，三罐来，今天不墨迹了，妈，直播间都要三罐，嗯，三十九块九毛钱一罐，五百克无菌铁罐包装的，保质期十个月，真空那个罐子包装的，这个要比喝牛奶、喝豆浆粉、喝奶粉都要好。来，妈，今天给我加三百单。 给我加三百单，一罐五百克无菌铁罐包装，超市一罐四十五，对不对？对，来两罐九十，两罐九十，<90. S 1> 90, 来三罐，来今天在我直播间九块九一罐，三十九块九毛钱三罐，给<累>来右下人。 老铁们，一罐五百克无菌铁罐包装，保质期十个月。奇亚籽坚果藕粉羹，跟活水核道产好藕，古法研磨制产后。咱们直播间有没有孕妇想长胎不长肉的？直播间有没有平时想要减脂代代餐的？都可以去拍奇亚籽，姐妹们啊，你们你们在那个商店里都能买得到的，啊，你们在那个超市里都有买的那个藕粉，老铁，咱家这个还添加了奇亚籽，还有益生元。收到货之后一定要拿一百度的开水边倒边搅拌。妈，你在这边帮我忙活一下，这边油啥的都呲啦吧啦的，呲啦一地了，你别搁那坐着了啊。 来吧，一百单了，来，还要做两百单。来,来，收到货之后一定要拿一百度的开水，边倒边搅拌，滑滑妞妞的。老铁，现在是阴雨天气，早上起来不知道吃什么的，没时间吃早饭，的，喝豆浆？喝喝那个牛奶？有那个有那个乳糖不耐受的都喝不了了，都可以啊。 减肥可以喝吗？咱家这个是奇亚籽坚果藕粉羹，活水核桃、产后藕，古法研磨制产后的啊，家里有老人、小孩、孕妇、哺乳期都可以去拍的，姐妹们啊。藕粉本身不含糖，里边的果干是甜的。你们收到货之后啊，你们收到货之后,、啊、货之后一定要拿一百度的开水边倒边搅拌，姐妹们啊。我的肉啊，我的肉啊，我的大肉啊！来，我教你们怎么冲，非常方便，非常简单啊。来。 我教你们怎么冲。收到货之后，咱家这个不需要拿凉水去稀释的，一定要拿一百度的开水，边倒边搅拌。来一百单了，再给我加一百单。一百单加好。三十九块九毛钱三罐，姐妹们。对对什么杯子、勺子呀，老铁，你自己家的碗都能冲啊！别杯子、勺子，老铁，俺家俺家老铁们杯子、勺子多少了吗？啊，你杯子、勺子得得,得满满满一大杯，不不那个满满一大柜子了，是不是？都是咱家杯子、勺子，咱杯子、勺子只送不卖啊，老铁们啊。 我教你们怎么冲，收到货，咱家藕粉不含糖，里边的果干是甜的，里边添加了奇亚籽。你老铁，我两罐两罐送杯勺，两罐送杯勺，你们在闹？老铁，咱家杯子勺子老铁们都是升级的高硼硅玻璃杯，韩式大金勺。我这杯子勺子，给我做个链接，给我做个九块九的链接，让他们去拍。啊<好>，杯子勺子老铁啥呀这？ 我我我没，我要跟你们用杯子、勺子。我跟你说，我这杯子是玻璃的，冲的好看。我要拿碗，你们看不到。对，都要，都。不是，咱三十九块九三罐，九块九一罐，都要是吧？送。来，妈，妈妈，今天三百单，这不两百单吗？这还有最后一百单。不了。啊，去去去去，那个跟那个发微信，赶紧的去，给我把这杯子、勺子，来来来。来 我真服了你们了，一天到晚的，我手里有个啥，你咋不让我送我爹呢？啊，把我爸送给你们多好啊！啊，我天天我瞅他我就来气儿，我啊,啊，我手里有点啥，你们都要啥，我真服了你们了，姐姐们，收到货能不能给我一个好评？来，直播间姐妹们拍了的，直播间打个拍了，我看有多少。 亚子坚果藕粉羹，活水核桃，产后，古法研磨制产后。现在是阴雨天，咱们喝点藕粉好不好？减肥、减脂、代餐都可以去拍，一罐五百克，无菌铁罐包装。来，咱家杯子，姐妹们，咱家杯子高硼硅玻璃杯，遇冷遇热不炸裂啊！要送就送你们好的。来，拿来咱家勺子啊，韩式大金勺。妈，再给我加一百单，三十九块九毛钱，三罐送杯子送勺子。<丽>加油。加好了吗？<丽>来右下角小黄。 五百克无菌铁罐包装，不闹了，姐妹们，今天给我点个关注。七亚子坚果藕藕粉羹，ven, 跟活水核桃产后我不玩，严重致产后，我教你们怎么冲。老铁说了，莹莹呀，我冲的怎么这么轻啊？我冲的怎么不成功啊？咱家这个藕粉，姐妹们，咱家藕粉是颗粒的，收到货之后一定要拿一百度的开水边倒边搅拌，到边倒边搅拌一比一去稀释，姐妹们，如果你想喝稀的，一比零点五；如果你想喝稠的，一比一。收到货之后，姐妹们，我送你的杯子、勺子来，杯子、勺子坏了的，然后让那个厂家给我包售后。 来再给我加一百单，一百单加啊，得嘞，能付款成功的都能给您发过姐妹们，杯子、勺子，今天在直播间买了坏了的坏的，我给你再补一套啊。咱家这个藕粉，姐妹们边倒边搅拌啊，边倒边搅拌啊，边倒边搅拌，一定要拿一百度刚烧开的开水，不要拿饮水机里的水，也不要拿暖水壶里的水啊，代替早餐啊，当个那个代餐吃都可以，姐妹们啊。上面有奇亚子，奇亚子遇水膨胀五十倍，还有那个红枣干，喝起来滑滑扭扭的，特别好喝啊。 乳糖不耐受的、有胃病的、喝不了牛奶、牛奶豆浆的，咱家一罐能冲二十五杯，老铁，三罐的话，你想想能冲多少杯？一百多杯了，一杯才几毛钱啊！来吧，姐妹们，好喝，我买过。今天在我直播间，姐妹们来直播间拍了打拍了，加急打加急，就是这么简单，姐妹们。奇亚籽坚果藕粉羹，活水核桃，产好藕，古法研磨制产后，代替早餐，一罐五百克，无菌铁罐包装，保质期十个月，超市一罐二十五块钱，来两罐。 是九十，来三罐，三罐,三罐姐妹们，三罐藕粉，今天在莹直播间九块九一罐，九块九一罐，三十九块九毛钱，今天在我直播间来高硼硅玻璃杯，遇冷遇热不炸裂，韩式大金勺我给你送了，来右下角小黄车马上两三百单了是吧？对，来吧，来直播血糖高的可以喝吗？<对>老铁们，血糖高的你把那个红枣干那个就是说果干给它挑出来就行啊，来吧姐妹们，拍了打拍了，加急，打加急。妈准备给我收。 快了打单了！佳急打加急。一罐五百克，无菌铁盒包装，三十九块九毛钱，三罐送杯子送勺子。来十个数，十十九九<十>三百单了，姐妹们啊，要杯子要勺子。好嘞，老铁八七<八>七，七保质期十个月，老铁们，真空包装的，咱家这个是藕那个藕粉羹，老铁啊，喝起来滑滑溜溜的，特别好喝啊。收到货之后，那个呃拍一发三罐对吗？对，老铁们拍一发三罐送杯子送勺子啊。咱家这个藕粉，老铁们，你们喜欢喝甜的，放点白糖都可以啊。 来吧，妈，过来一下，准备准备好收了吧。好，嗯，拍了打拍了，我等一下还没数完呢。嗯，拍了打拍了，加急打加急，把这个壶里给我添点热水。让、哦、我爸爸喝、哎。喝五分吧，磊哥。我刚才喝了，家人们，喝了，嗯、还喝还吗？磊哥说了，不行，我喝不动了，我不行了。 我我得聚会货、啊，哎，来个大羊排啊！三百单了，姐妹们不墨迹了啊！藕粉，咱家这个藕粉里边添加了奇亚籽、巴旦木、南瓜籽、葵花籽，喝起来滑滑溜溜的。早上起来不知道吃什么的，你可以加点咱家这个蜂蜜，老铁，加点咱家这个蜂蜜更好喝啊！ 三十九块九毛钱，三罐送杯子送勺子，九块九一罐，再给您送一个价值九块九的杯勺套餐啊！能拍就拍吧。对对。嗯。还有一家人们，当个早点喝啊，<对>或者当个夜宵喝一杯我、嗯、啊，饱腹感好，饱腹感强，可以当代餐去喝，<对>老铁。嗯，咋嘎好喝？早晨起来来不及做饭的，是不是？<对>咱喝一杯这个啊。 老人、小孩、孕妇都能喝，老铁啊、哎，热乎乎、暖和和，对，从头暖到脚，对，多得劲儿啊！我爸都爱喝，我妈也爱喝，送老人都行。对，你喝一个这个不比外头喝杯那个豆浆强啊？他那豆浆都拿豆浆粉冲的，是不是？对，里边有果干，也能嚼，嘎噔嘎噔的，啊，爱喝稠的多放点儿。 爱喝稀的少放点儿，一定一百度的开水喝啊！家人们啊，三高能喝吗？把里边的果干给挑出来。这是大金勺，还是大金勺？带刻度的杯子，玻璃杯，这个、玻璃杯有没说嗯，挺好，真香。嗯。 找这孩子来不及吃饭的，没做早餐的，是不是？冲一杯喝啊！哎呀，太爽了！嗯、吃个大羊排，保质期六个月，家们啊！这弟妹似的，上学去。对，他们昨天放的假，今儿个早晨走的。 三十九块九毛钱，三罐送杯子送勺子，妈下了吧！给力啊，人家人们啊！最后十五单，啊<的>，嗯、都快下，下了吗下了快下了啊！下下小黄车了吗？我开了啊！先下小黄车，你不用举着了，你先去一边走。好。小盆，小牌裂了，弄好了。哎<唉>，关不住。 你看都干都端不住，开蜂蜜吧嘛，蜂蜜他们倒点蜂蜜。四罐给不了老铁，四罐都收了啊，不卖了啊，四罐给不了老铁，给我上点肉吧，待会上点肉吃，上点肉。好嘞。 啥时候搬新家呀？装修好了就走啊！对，老铁，装修好了就走。四罐，四罐给不了老铁，四罐三十九块九送杯子送勺子，你们别打四了，我都我都下架了，你们还打四，给不了老铁。你这这样搞的话，人家当刚刚买的人以为给发四罐呢，别打四了，老铁，藕粉我都卖完了，奇亚籽坚果藕粉羹，活水河道产好藕，我都喝了两三年了。 我家自从我卖藕粉，我我家里老人都不喝牛奶，都不在超市给他买奶粉喝了，就喝这个藕粉。孕妇想长胎不长肉的，家有老人小孩的，不知道吃什么的养胃。你看又四，你看四罐给不了老铁，我还给你们送杯子送勺子，是不是姐妹们？别打四了，姐妹们都是四桶，那四十四十九块九四桶，我啥也我啥话我不说，我三十九块九毛钱我还四桶老铁啊。哎呀，来个大羊排啊！ 羊排，哎，我把这大羊排给你们吃了啊！哎，老白菜，嗯，真香！老爹，再给我上个肉。哎 嗯，上次是四桶。哎呀，那上回搞活动，咱、嗯、该说不该说的。哎、啊，给你们搞个活动，不能天天搞活动吧？是吧，老弟？嗯，是呗。 来吧，把这个端走吧，那不要了。